Tandere sulcere tongue, jictinana, desulum maritirva consulto. Tandere tombi, chuji, charmbi, ba, sambrando ba, tamchilinderaso, ki, arielai, don lodon of genercade. Trum tadamai, canum tan, drua, canji, janum, chetumber. Tamchidircade, dagi, chitana, to. La maran boci, the Kishore Bamir Dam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Cosson to Jim, Sarde Sora comes out Dorson, Garaveresan, Pamakar, Jimbanukum, Suzuranam Yotirtona Jatsa, so Quater Lama Namla Sorvandi. Zibi, Jantugum Chogni Tong, Tugilon, Togonyam Beam Tangava, Notre the Tamber of Rebi, Terzuchen. Condi Chukar Tobel Honchinaba, Timide was the Javla Sorvandi, Keep Shakem Chinandola, Gypsy Tire, Timide was the Rayon to Terms of the Wosal Honchinamki, Namjeraba. Jigmidala be Javla Sorvandi, Paban Jictina one sugar to Jim Drua Tarna, Dropi, Honancho, and Dirceton, Nonchin and Algeraba. Jigmid Jarvi, Maker Sorvandi, Chester Jarvi, Tibu Javala, not to be one sugar kaware. So I'm Poncho Dungala on Jigmide Chuji, one boro sorvandi, Tomavaji, the Sonia Boton, Mountain Manurung, Sumatom Zadepa, Savi Lama, the Chuji, Stambi Nimi Javla sorvandi, Samso Telunkur, Jerembamala, comes on Chirku Tomba, Cheneba, Ardenalon to the Zobali, and Diritzer. Virmidanga one borosorvandi, Tonji the Gombi, Shenla, Senlapo, Simnidri, Ton Jimbi, Rangeraton, Ran Gombi, Totsani Patan, Katru Tunum Shoba, Oyo, Domizela, Mumber Sensuka, Quadu Tambi, Janson, Sanzadapa. Stavi Lami Javla Sorvandi, Cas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lo, Tonji the Gomba, Tobara Shinjilo, Ritsalon, Kitchen, Salapi. Choose the Domitum Tanyo Bata, comes a Chirki, Moro, Shiko, Jim Chotamba, Naya, Gibson, or new D time to Jelsa, Quarta the name, Chokmaneron, Sosur, Chutanaba. Tartur Dorjin Chansar and Gomza the woman Chiji and G. Potana, Tisum Sergi Kanji, Hovonia, Ransom Chirkin, on some Tom Zadapa, Sav Lami Javla Sorvandi, Shertarazon, Yerna Tabata, Master and Zambi Simile Truvata, Varda Osrajango Hibare. Tisma Desranamji, Tuji, Kendira, the Tolavaration, lo Namkatan, Yambi Simpson Tamsiji, Tondo, Yontabara, Zobi Santi, Kivji, Hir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pans, Kessin Daniel La Tobrasha, the Tobrasha, which hit Zoba Chimbo, Honchinetica, Mondo. She comes on la Mijalung, Zundin, the Darnian Chapter Bala, Tomer, Laton Varto, Zonton, Tamar, Juton, Sumio Valley, Titombo, Soniani, Barzonton, Shabak Capji. The Latum She Mundo, Tamananga Mundo, Yam News, Chaloni, and Poetry on Sumio Valley, Titombo, Tombo, Tangerni, Bercavalazzi, Murtabata, on Corinian Mitan, Late Jim Dit, on Cori, Tari Payant, and Killian Tambata, Trio Valley, Titombo, Tombo, Tangerni, Bercavala. Chenyam Binyan Sertan, Quacha Chutiramba, Nio Ballet, Titombo, Tombola, Colnota, Consornio Ballet, Colnota, Carson, Conte Sony, Tateranki, Carson, Conso de Shabak, Camnianson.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
其他答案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极有情伏没，即生真的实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金心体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又分为首义、任义和结义分三。首义选完，今天所选的是任义。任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和正行之之分，解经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尼和一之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暇满难得引导。那么此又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分为两种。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动机和行为，动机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行为。哦呀，大地跟学的comme ça la jalon tinang trate jibarte tundu shayak zimdinana tija dinda zuri tendi kon jalon nang trate ron ton shanin sitere。那么此行为呢，在普贤上这言教当中有详细的宣讲，而在这个备忘录当中是简略性的。只不过首先在这个普贤上是言教当中而如是而做宣讲。哦呀，当你把跟学老山西跟学东，南西跟学你要个说，当不得啦诺基叫么什这么这。门诊吧，俺当七八有八里，当不诺基将什七八个搞这些。而行为又分为所断的行为和隐去的行为，分为两种。而首先所选的是所断的行为，所断的行为，那么自然就是说是也分为三种，就是法器之三过、六垢和五不耻。而首先所选的是法器之三过。哦，也对，他山西跟学的当的山下去日语教师的山下因比些难呢，山下跟学真的山西跟学的去日语教师当的出来连接的因比些难呢山西跟学真的意思。那么此处所选的就是所断的行为，那么所断的行为是什么？也就是在闻法时，那么就是应该舍去的行为，称之为是这个所断的行为。隐去的行为，那么自然在闻法的时候应该是取受的，如是之故就称之为隐去的行为。哦，也对。当山西跟学的诺基讲什这么就门诊把人家sin顿住三千南百4秒可是。那么所断的行为也分为法器之三个和六垢五不耻，也就是分为三个科板，而如是来做宣讲。哦呀，大地当不诺基讲什么的，当不诺基讲什么的。那么首先所选的是法器之三个。而诺基讲什么的呢？诺现在就当诺的干的呢，为哪呢？去日语教师。去人那个刚是的日节捐的啦那的诺基捐谁的意思？如是，那么首先所选的是法器之三过。什么是法器？也就是听闻法的这个菩提伽罗，它相续的过患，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法器之过。会那这个咱们是离过呢？为那诺卡是个那咱们是离过呢？诺卡的啦，捐的有年嘛的。为那诺卡啦，古扎的那些，诺卡的啦，卡基的那的你诺卡的那的都个来说那的那诺卡的那卡特尔过的那的，听着是个那捐的有那，的诺卡那的那的，咱们的那的离开年嘛的那。kacha zama zi lika chi dana na te zama tawa na sen ma yihwa zi yon mari tarta vizhen tawa na te nuka chunsi na rung ka tarta ko na chu shi kanzi ka te rjit tala na ndarta ko na chun tu yon yan mari na mari to chun tu yut ni zong te na te
去的国那马里的呢，去的呢的国那进交的呢，去的国那的牛木巴的地上的高呢的，去用他把这那门前那高呢，这到高呢，讲的有那人呢，的那就讲那什么程度的得些那人是。那么法器这三个，那么比如说你要做一顿饭，那么自起名就必须是居住的、清净的、无有污垢的。如果自起名是漏的，或者是冰裂的，或者说只是覆盖的，或者说如果是撒有这个就是毒的话，那么如是的话，那么这个饭做好以后，自然就是说是它是有过患的。如同此比喻般的，就是在闻法之时，那么闻法的时候，如果这个就是菩提伽罗闻法的这个菩提伽罗，如果有如是的过患的话，那么自然就是他无法理解法义，或者就算知道的话，无法铭记于心，或者是扎烦恼的话，自然称为是恶劣之过。如是的过患在闻法之事，那么自然是不应该居住的。那么如果居住的，此就称之为法器之三过了。哦，也对。他的那就叫那什么事情的，这样寺庙跟那么莫得的开入大为君子。伊拉们真的接不到于君子，牛木当地对阵大于君子，他得什么的那就讲什么些的意思。法器之过，那么法器之过也就分为三种过患。那么第一是耳不住如夫妻之过，就是意不持如漏气之过；那么加烦恼如毒气之过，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法器之三过。哦呀，他的当波是那么莫得开入大于君生的觉得。침진영어들이나와 막대 카르 따위 존세지도 추년비 디스 랭크 나비 히바 일락잔트 매버 춘차비 자텔 ختني نيانر گوسون تسترت مانينا نود كابربين تاد چت لوبادان جاتيس لي چوترنا يوچا چو سيچا متو نريني تندي نوا مخت كارو تاوي چون سيندو جدا شين گونريس چون د شين گونريس耳不住如夫妻之过，那么此是如何的过生呢？比如说，在这个闻法的时候，自己的耳识万万不可四处分散，而应当专心致志的倾听所发的声音的，否则的话，就如同在这个夫妻的这个容器之上，就是群主这个野枝一般的。尽管身居在听法的这个行列之中，但恐怕连一句正法也不会听清的。如是之过，有如是的过患的话，也是应该断除的。哦呀，但的，但那个你知道个讲的，大上我讲的那出人他们去了，有时买个，他的出人如果他给那他的这个，给的他也个搞什么马人不去个。namtar da china bala shat ti jor ta on ta jiu dan ka on te destyon ta yon ta halam di lakan dina de yot kambuk azazu ten nyang gesik 如是此过患在这个现今的这个大众当中几乎不居住，那么闻法的方式是非常好的。为什么呢？因为之前在宣讲喇嘛仁波切大安则传记的时候，那么实时的提醒和教诫之故，那么现今大众闻法的方式是非常好的。是个这个大圣内地的大那么萨马萨人的这个大众来有那么的。哦，tí yar mar ka on na tí lamkhana chu njo jinda manda ka on na tí chi langkhurn da tristan da tim da njo je ma nyen da njo je ma mit taga ri tí nang ga gani te o chaga ta chi lakhen din da tí ka kon yaran thombo yin tim chul chi har chaga njo san du sa chaga chi rig jo na mare atana dubdak raz jabda de ra ka ne na yang lakan ke chang raz ke choyo ne ti nang ke yang chaka de datten de ke ta yar mara chi ko jerig ji chi meti ke ne chu da mani na khamete jo ne yan sa aksik
如是之过，那么自然就是说，因为今天所宣法的时间也是清晨，凌晨之时很多人没有起床，而且就是说凌晨之时，那么行走的人也少，那么车也少，如是之过，那么此为是第一个条件。第二个就是说，比如说在经堂之中，那么窗户也很高，而且是在禅院内就是有经堂又有墙壁之过，那么自然就是没有任何就是所看或者所听到的声音之过，那么应该是这样之故，就是说听法的这个方式非常好。听南巴个去年里的一个的呢，他这个而且年这个搞是他许说是那去学，你们是亚人就你知道呢，马人就你知道呢。这看到我讲到啥子个听南巴个去这些呢？但得到这个那啥子的那王伯。如是就是现今的文化的方式非常好。那么以后比如说在外或者是来往的人很多，声音很多的时候，如果也能如是，而且是耳识不外散，而如是能听法的话，那么自然是更好了。哦，对的。人个那位希巴斯，一老人的没玩。去这边这的了，但是年儿过上，人个那สิ่都记得干的是那打个这过日子，我们要可能的这过日子要可能，地苗的那这过日子那有王宝是个那的那สิ่都记得得，西巴สิ่都记得那位西巴สิ่都记得那的。第战希子要可能战希子这个呢的战希子这个呢战的真是这个呢希巴在我们要可能第秒呢的那位希巴是的意思。如是在听法的时候，自己的耳识就是万万不可四处分散，而应当就是专心致志的去听这个说法的声音的。那么自己的耳根就是说，比如说听见法的这个法音，就称之为耳根。耳识，那么自然就是说能辨别此声音的，那么就是能持此声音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耳识的。的那位希巴的。一老人的没玩什么，一老人的没玩，去这边这地了，但是年儿过上，但是会拿但那个去这边搞事，这们那人子搞呢，他这个要开始的呢，会拿呢，你但的呢去这个要开始，第二的呢这个俄子两个要开始的呢。他的去这边搞事，听南巴搞呢，第二那个西班的我去下去的啦呢，没人的日的呢，第二个两个呢，他是牛顿的，人家西班的第二个顿的呢，第刚这个的呢，第去年比刚这个的西班那有西班证明的有那么的。第二，那有希巴记得，哈提加拉的比较是，第去下几个呢的，那顿些个呢，顿的高呢嘛的，那顿的高呢嘛的，这个人呢，希巴的的，人说的呢，那是说那人，第二他买把说那呢的，这个的那时候人吃有那呢，去年比较是。شرط خورکا منجک داده جاغزن لانه مختد داده چونی چپی کانه تیب لمی خون تک جات لا خطت تونجی تلانه تیر تاوتونه نیان گون ریسون如是的耳识就不应该外散而专注，就是倾听这个上师所宣的法音。比如说上师在这里宣法，那么那边有一个唱歌的声音，如果就这个耳识就去这个专注于这个声音的话，因为一个人只有一个仪式，就是耳识是只有一个的。如果专注于这个就是唱歌的声音的话，那么所宣着法的这个就是仪是无法知道的。如是之过，那么自然就说此就属于是外散了。同样的就是如同的这个如是，就是说如果这个耳识专注于外的话，那么自然这法音就是不应该，是无法知道；外散的话就是无法知道。只不过就是说这个耳识就该专注这个上师所宣的法音，如是去奉行的。哦呀，他会拿
navi wang bo sing du ko na navi wang bo navi wang bo sing du ji to tarta ko na khwe na ni chu sha da zir ka sik ka le len ka chi rena zir ka sik ngo yo ka chi ni chu sha da sik ka le len sik ngo yo ka chi ngo yo ka chi da na o che ka ko na ti navi wang bo to go Jan zana jata kona kona jata kozit nyo na yo wambo sen ti jat na yo wambo taga ngo jig jata kona ritan na lengo jata kona rita chusha kona jata tsama de jata kona tim nyo tela te na yo wambo sen ris 比如说耳根，那么耳根的话，比如说上师在宣法，那么一边在唱歌，一边在哭泣，那么此耳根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哭泣的声音，或者说这个宣法的声音，或者说这个是唱歌的声音，自然都能知道的，就称之为耳根。这怎么的？都能认识过，都能认识过，都能听见的，这此声音、此等声音都能听见，那么此听见就称之为耳根。哦呀，对。 다 디 히바터 나위 히바터 또 선보다 나 시그 시그 추셔다 시그 얼른 다요베 나위 히바터 추셔나랑 따나 ngo jitana na te ko na maritana nguzitana na ngujit chimzena data kat chimzen zanga kain zedana tim chul tartak غل لينكو نكون غل لين نكون كذا نينتا من نينتا غل تسك دام دا تشفش أكود كون مارسك ت خباق شيء من مين كريت غيرنا غل لينكو نتجا خينا خباق تياقت سونا تشوش نكون جات كون ريتانا تون ريتانا جات تيجا تون تكون مارسك tim nyo na na hiba se indu jite tere ne tendi ko na te zen shirur ta na jam jam da zang che yo na na te la khor ka man ju da sem hiba ta ja te la chur son ka ja te la tan ne nyang gon ris 如是就是耳根，耳识呢，就比如说在这个宣法，或者是唱歌，或者哭泣。那么此耳识的话，自然比如说是专注于这个宣法的声音的话，那么其他的哭的声音的大小，或者说比如说就是说这个就是唱歌的声音悦不悦耳，那么专注于听法的声音的话，那么自然因为一个人只有一时之过，一个一时之过，那么其他是不知道的。如是之过，那么自然比如说在这个就是说唱歌，那么唱歌的声音专注于这个仪式，专注于唱歌的声音的话，那么自然所宣着法的这个就是仪是无法知道的。如是之过，那么就是说不应该外散，而这个仪式，那么这个专注于这个法音是应该如是去做的。哦呀，这到去的，这的了，但是今年办的那有他们这个。的没的早子的你下这个呢，去个扎西的啦，sem的那的呢，西巴的你个的，的扎的啦，的年多的，的到年过的日子。如是的，就是说，现今大众在这个听法之时，人人真正今生都在听法，也就是耳根和耳识，那么自然专注于上师的这个法音，如是去做的。那么进行听法是应该如是的。他这代马人呢，这儿那的开始变淡的说呢，他这代上是在那有王伯的那有西巴尼家的那去接扎的啦马的，这马的这人学了到那这扎一人咱们这这个那这啦那年说呢，回那那亲自的那那的开始变淡的，吃的六八单扎的说呢。Tanda countries no the cover nananga chadlunase no kazaga katara gora chinese katara gora tin tangtara chachim zulukadana chanina te zaman jojo tana chan jojo no marina huitan raz konana arnavi wambota shurur ta na hiba the shurur kazanzaga datalaqtana chachim zulshakdana kona chuta na sem tranjo no mar ko no marini tindi konana They are not the cover bina the children of Tawatan, Jan Reson.
如是如果这样就是为如是而去听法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如同夫妻之过的。也就是说，这个耳根和耳识没有专注，而且这个听这个就是法音的话，那么如是就是说外散的话，就是耳根和耳识外散的话，那么如同这个夫妻之过。那么夫妻，比如说就是把这个碗倒着、扶着，这如是的话，再倒多少水，那么自然就无法盛有一滴水的。如是之般的，自然就是耳根和耳识，就是说没有专注于，就是说这个法音，而就是外散的话，那么跟这个夫妻之过是一样的，无法知道这个所宣的法的意义，那么是无法知道的。哦呀，对，理屈着那有的去这是叫人个木头那里说，那有王波的，那有希巴的，那米说这个扎的啦马的那，理屈着那有那呢，去这个是的木过那里是。那么，尽管是你具听在这个深具这个听法的行列之中，但恐怕连一句正法也不会听清楚。也就是说，自己的耳根和这个耳识没有专注上师的法音的话，那么自然外散的话，那么自然虽然听法在这个听法的行列之中，但是一句正法都无法听清楚的。哦呀，对，那么莫得看了，对，台湾多那，那得得过那，那莫得的去年就得帮过那的是。因此，之故就是耳识是应该专注于这个宣法的声音而去这个听法的。如果就是有这种耳识不专注的话，那么这种过患就应该断除的。哦呀，对，但呢，你把的，这土比去这样，过了的土罗不讲呢，伊拉马上那那的接多的这么的路上，吃的没把单扎的。去这怎么年讲？这都的观念，娘是人没稀松。那么接着第二个是一不持如漏气之过。如果对于听这个所听闻的法仅仅限于一知半解，或者是单单听闻即敷衍了事的，没有铭记于心的话，就会像这个漏地的这个容器中注入多少的这个汁液，也无法成流一样的。不管听了多少法，也不会懂得融入相续而生听力行的。哦呀，对，他的他们个那么得开了台湾军的，我现在呢有他们知道呢。也是蛮可惜，长嘛要么个去年比高是，那话的希巴高呢，但那有希巴到呢，去年占了的，上次为等着两个字的，第军的这个呢也是蛮可惜。如是之过，之前所宣的耳不著如夫妻之过，在大众当中几乎没有此过患。那么大众都是在听法，只是耳根和耳识都是专注听，专注这个上师的法言而在听法，几乎都没有这个过失。哦呀，当你班的伊拉门中下的大于军的，他都有七个的军的得要个是。那么接着第二个就是一不持如漏气之过，那么此过患大众无等大众都居住此过患。对呀，伊拉门子家的大于军事，什么样嘛的呢？的，各家的那这个，诺真在这里那嘛的，那各家面的这个诺真在这个嘛的是。如是大众都是说漏地的这个容器，而并非是没有漏斗的容器，都不是。你军的什么样嘛的呢？的。你讲的要可能，你等个那面那绕日记，这个有单的呢，这个有单的呢的，家这个天南把龙马这个有人的到那绕日马上没个些。如是的过患在大众当中都居住，那么时时就在提醒和教诫大众，时时在此之上要应该谨慎和注意。但是汉族弟子对此过患上，根本就没有谨慎和注意。这这个是呢，天南把个高冲是，马上也是大把没些个呢，这个大把没得些，你们知道呢，都啥没个呢？大把要可是呢的这个那呢高冲是的呢，这个门就是的呢，这个东那个面积就是嘛多的，东用是研究是跟这些是这个门就是。
如是的话，就是说这个，就是说，很多对这个慈善就是很轻视。那么说没有信心呢，就是在已经在住在这里在亚经了。说居住信心呢，自然就是说这个就是把这个慈善就是轻视，或者好像就是慈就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就是很轻视慈法。哦呀，对。会那这个日子呢，他路个搞是拉玛人不去个拉面南特人的，我说个大甚至人家说的，你听那巴拉，而没得的呢，对拉玛人不去个南特人的，听那巴拉吉尼人，他吉尼人他呢，他拉面南特人的个我呢就个嘛的个玩的，东的。听那巴个他sem la chindu的的尼亚个，个那sem la chindu的，什么到那他sem la trisi ka la minam tanang个那我年就个嘛这个玩的东他们觉得 sem la trisi ka 尼亚那这个听那巴都有些个。如是，那么为什么会这样呢？比如说，在之前在3-4个月当中，那么上师我呢就静静的，就是详细的讲解了喇嘛仁波切的传记。那么喇嘛仁波切的传记从头至尾的，那么自然都就是详细的铭记于心中的。那么在你们当中有几位呢？喇嘛仁波切个南特个，他们是南特那出生有的，啥子当波的。他们能个南特那出生的，30年吧。生于南特那出生的，30吧的，今年把个sem la整个是。如是，那么仁波切大安则的传记当中，共同外传和不共内传和密制义传分为3传，如是而传，分为3个课本，按如是而在宣讲的。那么在共同外传当中所选的是什么？那么不共内传当中所选的是什么？密制义传当中也是如是所选的。那么你们有没有铭记于心呢？呀，喇嘛仁波切个他们是南特个东部我那他啦。对，喇嘛仁波切的龙灯个人质的些有呢，他龙灯个人质的那，对，喇嘛仁波切龙灯的人的龙灯的喇嘛这个龙灯有，龙灯那对龙灯个那他手机都有，个那龙灯都有，这他们觉得艰难把个龙灯热很的个那龙灯个端的。那用什么就是艰难把个sem la他用个整个是。如是，比如说在第一个就是共同外传当中，那么首先所选的就是喇嘛仁波切如何这个得到授记，那么授记是有多少位佛藏师和上师所授记的？那么授记的寄送有多少？那么此寄送当中的意义，那么你们有没有这个铭记于心？现在能不能如是而这个是了知或者是认识呢？都有那么的，大家那把你还过去，你都有那么的，都盘上的。喇嘛仁波切个，那么他是公牛，咱们就是马头这个是，那么他个东的单的，咱们就是等年的的，sem la子有那么的是。如是的，你们是没有的，大众都是已经舍弃了，只是说是宣讲过喇嘛仁波切的传记，而喇嘛仁波切所传讲的这个传记当中所选的是何等事，那么自然你们是没有铭记于心的，已经舍弃了的。哦耶，他的喇嘛仁波切个南特的这些看的，他sem la没得接茬呢，他我这个喇嘛仁波切我嘛是用过的，喇嘛仁波切起码在哈么个喇嘛仁波切那是用路哎呦的，用hin那儿，喇嘛仁波切那是用他们那儿，喇嘛的你们在那的。他们是南特下边搞生的，那个南特下边搞生的，所有南特下边搞生的，是因为咱们觉得人个对啦，对的，等着是用过的人呐，等着是用的过那对，如果那人那么多就是等着是没用那是拉米龙马塞里就有那儿子。如是的，这个喇嘛仁波切大安则的传记都已经忘记的话，那么修学就是喇嘛仁波切的疑心，而成为喇嘛仁波切何能做到吗？也就是如是的，就是外内密是如何奉行的，如何奉行的自然铭记于心，如是而去修学，就是喇嘛仁波切的依据如是去奉行的话，铭记于心而如是去奉行的话，那么自然可以成为是弟子的。如果此等都不知道的话，能成为弟子吗？哦也对。
다 Lama Rambuchi Nam Tarta Shandri, Tombung Hitinambala, Lama Rambuchi Nam Tartushet, Nane Tongo, Nonsark Mundrushet, Tin Tronto Lama Rambuchi Nam Tartushet, Tin Tronto on a Zobachim book, Yiki Lamas of Shani, Inna, Kitty Shagr, Tin Tronto on a te, Osikon, Tasankon and Nonsark, Vardo to Chinambala, Tinanko and a Junior Vardo of Shani Inna. Tata Shapi Caps, Chinambaka choose Jelu the Chimzerezina. Nonsar Navi Garton the Shapi Cap, Shets Hardiga, Ata Lamarambuchik, Namtar the Zegos. Yeah, Nonsar Navi Garton to the Naton Sama the Jit. Tam Lamin Namtar the Scenery. Ya, young Lamin Namtar the Jits Hardiga, young Taiki Lama Zegos. Ihulama Jetartiv Laminam Tarjitan, Naton Tarjitan. Tam Lam Ihulama Shetarticonana Chunivardo de Shet, Vardo Tutunang, Chunivardo Shet. Tae Chunivardo Shetiga, Ihulama Naton Tamchip Jitan. Ta Chunivardo Shet Sarticon, Tanginetic Montrose, comes of Lama Shalnoton, Zintin the need of Jackson, Zintin the new Shet. Zintin the new Shet Sartican, Chinambaka, Laminam Ternana, Taton Tamchita on the Tixeka Jit, or Tintro Yilaman and Gaton Tamchita Jita, Eakasic. 如是，比如说在之前就宣讲了，这个去年开始的话，先宣讲这是龙沙的前景。那么接着所宣的是喇嘛仁波切是大恩者的传记，接着是所宣的是大圆盛会，接着所宣的就是龙沙的这个法性中医。那么你们听闻法的方式是什么样的？比如说龙沙的前行宣讲完以后，宣讲喇嘛仁波切的这个传记，那么你们就要齐心要听喇嘛仁波切的传记。喇嘛仁波切的传记宣讲完以后，那么自然这个龙沙前行也就已经遗忘了。那么喇嘛仁波切的传记宣讲完以后，就要宣讲大圆盛会，你们也要齐心听闻大圆盛会。大圆盛会一宣讲完毕以后，那么自然喇嘛仁波切的传记你们就已经遗忘了。那么就是大圆盛会宣讲完以后，就是要讲法性中医，你们也要听这个法性中医。法性中医宣讲完以后，那么自然之前的这个大圆盛会的意义就是法就已经遗忘了。同样的，现今在宣讲就是说普贤上师眼界和前行备忘录相协和而在宣讲，如是宣讲完毕以后，自然你们之前所宣的这些法，或者喇嘛仁波切的大安子的这个传记，自然就已经遗忘了。你们听闻法的方式就是这样的。都这个人那天，那的cấp trả的那个，咱那cấp trả的那个钱那把个拿这个那么呢，咱那cấp trả面是这个这个没这个。如是，你们都是用这样一种漏的这个丸接着上师的这个法音，而没有漏的丸接这个上师法音的，是一个都没有。这到cấp trả的那个咱那是的拿是确实是的人呐，当你钱那把咱那确实不那咱那看看就是有啥呀个是。如是的，都是这样一种漏的这个丸当中去接这个上师所选的法的话，那么此丸能这个就是满这个就法吗？是无法满的。哦，你讲的有的人，你讲的有的么人，早是记得的，360这个，但呢3这种没个，简单吧？国产这个去的国产的毛子有头木头现在就是毛子头就是个头现在就是有产的，简单吧？个3的3这个，马上tomni yawa zga tonta semlam zonda的简单把sem卡的刚买个是。如是有如是的过患之故，那么希望大众铭记迷信经常在提醒和教诫，如是提醒和教诫，仍然你们都是不这个是铭记于心的，认为就是听过很多法会，知道很多法以后就认为很满足了，而没有说是知道这个听过很多和知道以后，那么自然此等的意义铭记于心，那么自然你们是没有这样去做的。哦呀，我这个你这么个小啊，跟那个简单把它会不是个人呐？这么个小啊，跟这个这么个小啊，这让那人上这个，得了可是个接的，等跑个小难的，这啥东西嘛的，等跑个小难的，这用小啊去工作的是，用小啊去工作这个用跑个也让这个。Lihkali tim polgo yarab chagda min lihkali luwa marya. Ti polgo yarab chagda yang sonti kena yang polgo shago shawata yang khor jondri chichiri min.
탄나 팁쇼 악지가 맞는데 좀 그런 존들이 지난 반나민나 회도 또 시작하다 옛날에 如是之前也宣讲过，你们的听法就是这样的：是马熊或者狗熊，那么挖血珠子，那么逮住一个血珠子以后，打晕以后，马上不吃掉，放在藤棚子下，继续就挖第二个血珠子。那么如是，那么最后也是同样的，因为挖第二个血珠子，那么藤棚就要会这个就是要移动，移动以后，那么这个血珠子会清醒以后会跑掉。那么第二个血珠同样最后就什么都没有得到。经常用这个比喻在提醒和教诫大众国。对呢。 지난바 그 나는 이 홍서 그 나이 같은 샤너리 디 쇼아 지난바 식구이너리 양 더셈나 존 말이 다또디 라마름 보치 남터샷 양 남터트 아즌티 존리 양 남터트 아즌티 디콘 홍서 그 나이 같은 그 쇼아데 양 트레고선티 저연 말이나 다음 라민 남터 그 쇼아 즈퀴다데 손디콘은 양 이히라마샤너리 다 이기블라마트 지대야 팁쇼 악식께선 티르소데 남터쿠쇼 코르다너 다 팀춘출이야 추니와르도쿠쇼 악식께데야 다 테레 문조그 로 녀티크 문조드 다쇼 악식코너야 롱서크 다선그 추니와르도 쇼 코르차르 다 롱친녀티크 대 문조즈 그때 쇼아스코 너야 상내 만즈게 샤탄디 야티샤 치차가 코르다너 다 트린디 건 지나바그 대 쇼악시가 마즌 팀 탄난탄나 팀모고 하 작지스 시가 오는 말 더전데 지나바그 추익시가 질라마고디 다 사르지지 추즈다 히드낙시가 하는 말이지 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比如说就是之前宣讲的这个龙沙的这个出血二元宝藏库，那么宣讲完毕以后，接着所宣的是喇嘛仁波切的这个就是传记，那么就是出血二宝藏库这个血珠子就已经放弃了。那么接着就是喇嘛仁波切的传记，那么喇嘛仁波切的传记宣讲完毕以后，接着所宣的是大愿神会，那么大愿神会宣讲之后，那么自然就是这个就是喇嘛仁波切的传记这个血珠子你们也就放掉了。那么就是大愿神会宣讲完毕以后，就是法行中医，法行中医宣讲之时，那么自然就是说大愿神会这个学主者就会这个放弃了，那么就是放弃了。同样的，现今在宣讲这个就是说前行备忘录，那么此时，那么自然就是法行中医这个学主者就会有这个就是说也会放弃了。如是的，最后就是说这个马熊会狗熊填饱肚子的是没有的。如是自然就是宣讲法都没有铭记就行的话，如何去成佛呢？哦呀。 디 쫀도 차가요도 나 뜻존들이 나 메는 지금 말 나 요늘이 있다네 제차 영기 차버진 디 쫀도 요늘이 如是的过患在无等大众都居住的，那么我也有此过患，并非是说我没有这个过患，而是你们的过患过失就更重，都有这个过失。哦呀，对。 더 자주에 셈락시 송아 들지나 말도데 셈락시 마음존디 타나 어체가 다르당인 드나 추추즈 때라 시작요 지금 추도 지난바그 다 추년츠 차 시스터 거다 이기 지차디 고카선 함도 거니 고카선 함도 야라 거는다는 담그 추추 그 값을 지지 거는 추도 제가 뒤타랍 지든 줄 함 야라 거는다 추추타람 보느냐데 펜느냐데 토트 안 좋으지 如是之故，那么此等过患都是居住的。那么，比如说，甚至就是今天所宣的法，比如说宣讲法以后，最后就是外现佛经文字增经相，最后就是到这个经堂外去传写之事。那么传写的同时，什么呢？今天所宣的法音，同时都是不是舍弃或遗忘了呢？都是会这样的。等于买的sem lạc sinh dân tôn trọc chi, sem lạc sinh dân tôn trọc chi. Sem lạc sinh đơn, sem lạc sinh mân dân à, tâm mình ước dân câu chả cả sem lạc dân chỉ tâm chết rồi mất gì chết rồi yếu đến nè. Sao mà câu này ta 추바 세지는 이차늘이 추바 세지 이차르티긴 추도 세만만전아 대담치도 세만전 주요도 있나스 如是希望大众不要这样做，铭记于心，铭记于心，也就是说听法所宣的法则铭记于心之外，那么我们还有什么铭记于心的？因为在座的大众就已经成为佛的弟子为修行者，那么去修行的话，这样法铭记于心之外，我们还有什么是去记于心的呢？是没有的。故希望大众铭记于心。哦呀。
다 지금 그 진거는 단디 악상 그 춘的 통리 다 지금 가운 메인사가 다 지금 그 진거는 상 그 춘的 돈다가 메인즈 립삼는 사가 세마 만전 루티디는 다 지금 돈메즈 립삼 그 요사하고 삼디는 더는 말이 그 사토다는 로다 로이다듬 타데 등등 그 말자인 남죠 다 지금 그 사토다는 때 다다는 누나 추드 지금 몸이 돈이르데 그다 진거는 상그 춘데 돈이르데 요사하고 세디는 돈이르시가 메이데 지갑 지금죠 드린디코는 때 자이르코는 진거는 추아 메히나 그 이렇게 진거 추아 메히나 시가 메히는 거는 때 조거시고 如是之故，那么说这个就是说在藏地，那么藏地说这个密宗金刚乘所翻译的这些经典说没有意义呢，那么自然就是很多就不明，这没有意义呢，自然就是很多都常年累月走在这个藏地，那么就是不去汉地。那么说在藏地就是有意义呢，自然有不铭记于心，那么自然就是虽然坐在藏地，但是说那么所翻译的这些经典就有不铭记于心。如是的话，自然在汉地所翻译的话，在藏地所翻译的，最后什么都无法记住的，自然就没有任何意义的。哦呀，这里买的他们这个不够呢的，的圈的，只看的就没认识。大众不应该这样做，就是所选的法不应该忘记的。哦呀，古罗当上跟那第三的去的样，古罗当土罗的人呢，一拉马上拿那上的去过那咱子搞那劲儿。去推那咱们搞那劲儿的，一拉马上拿呢，那的小多人呢，到那的吃的路呢，到那的让那人呢，吃的那的小多人呢，的吃的起码是路个的那的那的小多人呢，中个也来那的那的那到那这个也来吃的的那看看就有那马的送，到那的让那人送。如是之故，光是听闻仅仅限于这个一知半解或者单单听闻的敷衍了事，而没有铭记于心的话，就会如同这个漏气，这个诸如这个职业班子无法成就的。如果漏气的话，那么这个职业或者水倒的再多的话，这无法满的。如是之故，有如是的过患的。哦呀，当第二个人不得了，去这么的年讲，而接触的观念娘生灵。这去这么的年纪，这多的干呢，年是连没去那里说的，但这才的个呢，人个sem就来呢，的去这是年是连没去那里是。如是的，就是说，如是就是不管听闻多少法的话，那么自然也不会懂得，就是说。这个就是此等法，如果纳入相续和融入相续而生地立心，也是无法做到的。哦呀，的，那就那你把的意思，但是。此为就是第二个，就是一不持入漏气之过。哦呀，第九的三个那意思。那么有此过患的话，应该是断除的。哦呀，什么去年比的让你钱都当挣到拉手吧，刚好将近几年吧，下到毛什么时候，等于多把的地的年呐，去年sem来没分白马子，去年出门等着的。那么接着是第三，在闻法之时，如果心自己的心就是这个存有这个贪图这个名誉或者谋求地位等有过患的动机的话，或者是说掺杂着有贪嗔痴的无度妄念而听闻的话，那么所谓的这个非法，这个法非但对自心无利，反而会变成非法，如同这个像这个有毒的这个容器中诸如这个好的职业一样的，跟这个相似的。他第九的这个呢，的让人第九的有那人，家人第九的有那马的。那么此等过患，那有些弟子是有此过患的，而有些是没有此过患。哦呀，对，去年比的也是让你钱都大，挣都拉时候说的，个呢去年比的是的。让你的钱都当挣都生都觉得干的是呢，去年比的是，但这个俺这个问个现在人呢，俺这个问个，
nga jikazin nga khirajin nga itagzmit samjila suba terta kanlon te yon tin chulun chu nyam bi kavs khwerna rzang dorjim chetok tamchila khwerna ndada nga ginjik samjitan rena ndada nga khir samjitan ndada nga gnanati rzang samjinanda terta ka onanati tagndo ta chendo la suba kanne no terta ka onana kanlon talananati kanlon kyonchen senre son如是就在听闻法知识，比如说自己的行程、谈吐这个名誉、蒙求地位的过患。那么，比如说在这个闻法知识居住傲慢心，认为我自己是一个智者，或者自己比任何人都是优胜的，或者好如是的动机，或者说，比如说在听闻法当中，我比这个某某金刚道友更加殊胜，比他更有智慧，如是的动机所示，那么就称之为是如是的过患的。哦呀。다 tirta ko kanne lwa ta na o tin chula na ranit ke chu jevat ti kanlo ta na ran chendo ta nga ta yar ni chen chi o za na reda amat o tin chula na nga chagja chimbo reda amat samjin da tirta ko chendo ta changdo ko kanne lwa da chu nyan na ta te sem da la chagda mosum la so ba tungi to ba dan dina去也sem la mapam par mazid去家去们等着那里算的是。或者说贪图这个名声，或者是贪图这个地位，如是的动机所说，或者是掺杂着这个贪嗔痴、无度的这个烦恼或者妄念而听闻法的话，那么此时所谓的法，非但对自己自心是无利的，反而成为非法的。哦呀，的去生的这人个牛毛把吃到毛什个那个人不的马人过难子有个那里的呢，但得到吃到毛什钱都到长到个那跟那老的去的年呐，去牛毛把个人不的就那还低少的呢，去牛毛把个那么的呢得到的那的，若的去的嘛算的去们的得到的呢，若那里算。如是的法是来这用来这个对治，就是自相续的这个贪嗔痴这种妄念或烦恼对治或者压制，如是就是称之为如是的。而没有如是，而就掺杂着如是的动机去听闻法的话，自然就是无法对治或者是压制自相续的贪嗔痴，反而会增上这个是贪嗔痴的。哦呀，会那诺干呢到那土的跟地的。都跟知道那这都让我起码是路拿，他第这他们知道那人个历史也说些的，那人说些的就那嘛的，这这个那这都这个来说那个人家讲那没说些的，历史没说些的，人讲那这他这个其实讲那个你能讲那诺的那个这这个是呢，人讲那这这种讲那这他们那当时讲那接着都的那这就那里说。如是的，如同这个有度的这个容器当中，在桌上这是放上再好的这个职业或者食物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此时就无法这个养育自己的身体，无法自己的身体养育会增上，这个变好是无法的，反而会失去自己的生命，或者是如是，那么跟这个比喻相似。哦呀，得到个钱多大挣多大呢？吃到毛什么个跟年后的去就那都算下来些。因此，之故就是谈吐这个名誉或者地位，或者是有掺杂着有贪嗔痴的话，那么如果这样的动机居住的话，那么这是要断除的。哦呀，这人去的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onam de tamchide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a chuba chibin sole do a do go Oh